我们今天准备的这个是同碗福的火鸡面，是国产里面最辣的，喜欢的小伙伴可以去我的小店里面拍。准备了米饭，应大家要求准备了麻婆豆腐，拌饭撒酱，老规矩，咱家这个火鸡面酱是可以当任何的调味品、腌制品，也可以直接拌面、拌饭、拌馒头吃，小店里面有。把它搅和均匀就开嗦，开吃之前吸梅汁儿，一会儿把它全部泼出去，一小口。米饭，哎，看到这个米饭，我觉得好有食欲。麻婆豆腐，这个豆腐也是我用加了火鸡酱做的，特别香，好有食欲。